这个呢，先那个很久好吃，好，谢谢，来坐。这样记者就记者都通通到那边去，拍过来，这样2个景就可以了。拍过来，他们给我接扎住。可是主要是要拍那个大的景。对，他拍完后市长离开之后，媒体通通都这边签，然后你们记者都这边进去。来。好，那我们各位贵宾这个请就位了哈。那现在市场已经会场了，请那个工作人员跟各位贵宾请就位。好，各位贵宾那我们那个市长已经到达会场哈。好，请坐。副市长还有各位长官哈，那今天晚上是我们前镇中山四路跨越凯旋四路自行车桥工程的一个吊梁仪式。那首先我们就介绍一下我们前面的贵宾哈。那我们第一位是我们高雄市的大家长陈菊陈市长。我们陈菊陈副市长。那我们到场的议员也非常多哈。我们首先介绍从这边开始的是我们郑光丰郑议员。还有非常关心我们那个自行车的我们吴议员，维正吴议员。还有我们在地的林伟龙林议员。那还有今天的我们主办单位就是我们公务局杨明洲杨局长。那还有我们民政局曾局长。那还有我们今天主办这个工程我们就是等一下做简报的我们新工处我们苏处长苏志新苏处长。那还有我们的区长我们区长也带了非常多的里长来到现场来关心我们的施政建设
那是不是我们现在接下来就请我们处长来，苏处长来跟大家做一个简报？好，市长、林议员、吴议员、郑议员，各位与会的贵宾哈，大家晚安。那今天呢，我们主要呢是来进行呢我们这个中山凯旋自行车桥呢，我们最后一根梁的吊梁哈。那这个工程呢，我们是在去年的10月14号开工。那市长呢，在6月份呢来的时候呢，有依照我们民众的建议呢，我们呢增设了2座电梯哈。那电梯的位置呢，一座就是在我正前方哈，这个地方。那我们会已经搭配呢原来主塔的造型呢，我们在这个南边做一支电梯，然后在捷运站这边也增了一支电梯。那这个电梯是15人份的哈，也是垂直上下的。这个部分呢，我们会配合一起来施作。那整个这个自行车桥，我想主要是可以连接我们中山路美丽岛的自行车道、临港线的自行车道跟这个前镇河的自行车道。那我们各位与会贵宾大概也可以看到呢，我们目前为止，我们上个礼拜已经完成这个凯旋路这个路段的吊装，那这个临港线的吊装也完成。今天晚上是最艰难的，就是从这个捷克晚路这个塔，一直到我们西区旋转的这个桥的部分哈。我们以这张图来讲，我们一共有4个结块，那长度呢是47.83公尺啊。那重量呢，当量呢，或者117吨啊。所以我们今天就各位贵宾都看到那台黄色的是360吨的吊车啊。还有呢，我们现场有两座吊车，一个是120吨的，一个是50吨的啊。那我们待会呢，吊车会把这4个结块呢吊上来，就是说跟目前突出的这个梁结合，以及它们一个做结合哈。那这个高度多少呢？这一边的高度大概是5公尺啊。它可以通过货柜车哈，就从我们这个北边哈到黑牛地5公尺，一边呢5.5公尺。所以我们也可以让大货车呢很方便的，通过民众呢，他就不用通过这个40公尺的这个新凯旋路哈，他直接就从上面呢可以穿越，然后直接就下到我们的前镇河啊。那这个就是我们目前呢整个高雄市的自行车道系统大概已经有500公里。那我想在市长任内，它还是会持续的增加到700大概明年会增加到700公里那以上呢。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这个工程的这个目前呢，今天晚上主要的一个进度的一个介绍哈。那待会我们有几个流程呢，会请各位贵宾呢来看我们吊梁好，大概以上我的简报到这里，谢谢各位。好，那我们谢谢我们处长的简报哈。那么接下来我们请市长来致辞。今仔日下暗即摆已经超过10点，我看到今仔日足感谢咱这所有的里长，我像咱这里长，我都所有里长兄弟姊妹，咱的里长主席丁丁，甲阮阿斌洪文斌，阮的王胜仁王主委，搁今仔日我甲陈启义副市长。阮公务团队、民政局、曾局长，大家拢总到位。感谢区长，邀请咱遮济，咱的里长共同来参与历史性的啦，历史性。所以讲历史性，把这个钢吊桥梁，这个钢要怎讲，叫做吊梁仪式啦，这个。要甲即个吊梁仪式是足艰难。我会记哩，伫咱旧年选举以前，咱伫迄个莲池潭边翠华路，咱嘛有一个半暝因为迄个时阵嘛是爱甲规个交通火车、机场全部拢爱停车，迄个嘛是艰难。拄则杨局长甲我讲。讲这个吊梁仪式比迄个搁较艰难啦，搁较艰难所以讲足感谢
我想今仔日这拢咱会当开1.8千万，来甲这为着市民咱的安全，足感谢咱议会啦吼，咱的林婉容议员、吴益政议员、郑光峰议员，议会伫遐大力甲咱支持，咱嘛感谢咱的市府顾问洪进国，咱的果菜公司李总经理，搁咱的信下，这拢咱市政顾问，伫遮，今仔日遮暗，伊本来足爽快，你啉酒，听着讲，哇，遮安尼遮艰难的工程，拢紧的，大家来遮斗关心，这是咱足重要，对咱凯旋四路、中山四路，对咱未来高雄市，咱的友善的自行车道，这拢是足关键，足重要。我想未来我顶抓来，咱的李长兄弟姊妹，就甲我讲，逐项拢足好啦。若是讲市长，你嘛好心，装2个电梯啦，2个电梯哦。伊讲哇，这安尼脚踏车安尼去，有的老伙仔爬袂去，你要安怎？哇，安尼歹势。讲凊彩装2个升降机，港务局加开600万，600万。这所以今仔日这个市府足重大这个工程，就爱靠咱在地好好来甲伊维护，大家一起维护市政府重要的施政建设，互高雄咱未来这个所在更较进步。今仔日咱高雄市是全台湾骑脚踏车上优先，是亚洲5大上适合骑脚踏车的城市。我感觉这拢是咱市府团队共同合作，大家拍拼。我感觉咱坚定地区，当然未来咱会使讲高雄市咱的南区这个所在，甲北区同款。以前大家讲哇，拢北区足发展啦，南区拢无。其实南区你即摆看，咱的亚洲新湾区市立图书馆总馆，过来南部备研中心，哇，等等拢伫遮。所以讲，我想坚持小港地区，嘛是咱高雄甲北区同款，无相款的发展，拢足要紧。所以今仔日咱遮个3个议员见证，甲咱市府团队，逐个人伫遮看到高雄，咱的自行车道，咱的空中廊道，迈入一个新的阶段。所以今仔日的吊梁仪式圆满顺利。上困难的下暗到明仔早起6点，伊甲接好势，安尼足紧就会当完工。所以伫遮足感谢咱监理地区林区长，咱的叶分局长，大家拢关心安尼我想咱的规个里长，大家人的团结合作。我想我看到咱监理地区、小港地区，大家共同来关心。我伫遮甲大家讲努力多谢，感谢大家，谢谢。好，我们谢谢市长。那么，由于他们今天晚上必须要连夜加班，一直工作到明天上午的6点，所以市长特别就准备了一些那个宵夜，要给我们在现场的工作的一些同仁。那是不是请我们市长来颁发一下？请我们那个皇家营造工程股份有限公司代表来接受。那首先请我们那个张领班他们都是现场的领班来。市长来准备宵夜给他们好，谢谢市长。那接下来是我们王锡宏先生他们2位代表来接受。好，谢谢市长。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好，那请我们各位里长和各位贵宾那个向那个2个位置移动
各位议员好，我们局长好，大家来就位离场哈，来。来，请我们过来。哎呀，你等我关起来啦！部长签上名哈，5、4、3、2、1，请签名。好，为我们留下一个历史的见证啊。部长，我们再往看一下右边。好，哇，也蛮顺利。谢谢。好，谢谢市长，那也祝福我们整个工程哈，一切平安顺利，提早完工，谢谢各位。过了又了，一滴啦。上面还有一场很风光的花园，那点滴了里面。呀，你自行车道。参加，大家请先好以后就回到我们的刚才关于的地区，因为他们要进行调查工作，安全进行工作，为了安全，所以请大家。古道花野转。好，谢谢各位，为了安全，请大家向后退了哈，因为大家进行调查工作。在上面。拍啥？打棒球，打乒乓球。那个节务，对，要开始。
要修正。